当时。9岁，对，醒来已经11岁了，嗯，差不多，是一下子就醒了，还是说也是一个慢慢的过程？慢，不像那个电视剧里面一下啊，这人醒了，谁都认识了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，嗯，但是我醒了以后才知道，腿不能动，就你自己发现不能动了，对，大小便都不行的，完了就是这儿看3个月看不了。哎呦，这通过电视台也好，通过这个报纸也好，看着这哪能看戒坛，我弄着是走，再看3个月没有多大的效益，我这还抱着是走。嗯，在家里有时候在家里，爸爸给我做的那个锻炼的器材，双杠啊什么的，都自己在锻炼。